森林之子邪修10分钟速通，第二种逆天方法。这个方法的好处是可以带着你的7个好哥们儿一起速通。开局还是一样的，让凯文在这里好好休息。我们捡上这2颗手榴弹，记住哦，待会儿要烤。然后沿着这个雪山边缘一路往前狂奔，中途的话就不用去捡空间法杖了，因为这一次的方法是用不上的。如果是单人速通的话，就跟着学长的步伐；如果是多人速通的话呢，那么剩下的人就去这个地方等待着你的凯旋归来。哪有什么岁月静好，总有人在为你负重前行，对吧？好，从这边直接滑下去。这一次我们的目的是要去到一个山洞里面找那个神锁枪。神锁枪的话是速通的关键性道具，因为待会儿的话要去卡那个黄金门。好，从这边上去。之前我们是在这里捡的空间法杖，这一次的话呢就不用了，我们直接一路往前狂奔就可以了。学长这里是在录视频，所以说的话呢是开的无限体力啊。好，继续往前走。这一路上这些物资的话都不用捡，因为是速通嘛，都用不上的。好，贴着这个边儿走。看到前面那座山没有？就是那个山下面。这些地方一定要小心，不要滑下去了。滑下去的话是很费时间的。拐过这个弯就到了，前面就能看到2个黄色的帐篷。黄色帐篷的后面呢是一个滑翔伞，就是这里，看到没？好，就在那个悬崖的边缘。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靠右边走，就是这里。这个滑翔伞的航向一定要记住喽。好，拿上我们的滑翔伞，王牌飞行员申请出战。这个航向一定要规划好，还有就是落点。如果说落点选的不好的话，有可能是飞过了，或者是还没到就落地了，到时候呢还得跑一段。看到前面那个湖泊了吗？就是那个湖泊的左边一点点。好，这里的话慢慢的下降高度，小心不要撞到树上了。从这些树缝穿过去就可以了。好，就是这里，看到没？好，穿过去，准备着陆，就是这儿。好，把滑翔伞收起来，待会儿还有用。这里的话呢，把那个小包打开，我们要拿到里面的打火机。好，打火机拿上，拿上之后呢，哦，等一下，滑翔伞还没收，然后把斧头拿出来，待会儿还有用。这个时候呢，滑翔伞就在我们的亚背包里边了。好，把这个木板劈开。这个山洞里面是有非常多的野人的，但是呢，我们不要跟他纠缠，不要去打，跟他绕一下，直接跑就没什么危险。这里面的这些物资的话呢，就不用捡了，我们唯一要捡的东西就是骨头，把骨头装满。好，手榴弹拿出来，记住哦，考点来了。好，一路往前狂奔。这里拿上一个头骨，然后下去之后呢，左转，这边捡一下骨头。这点骨头呢，显然是不够的，我们继续往前走，前面还有地方可以捡。遇到野人的话呢，千万不要跟他纠缠，我们直接绕开他，直接跑就行了。因为我们现在是没有药、没有物资的，很危险。好，继续往前走。记住哦，考点来了，这个地方是被一个巨大的肉球怪给堵住了，所以说进不去，直接一个手榴弹。好，躲一下。OK， 走。然后还有一颗手榴弹，不是现在用的。这里的话，我们就加一下速度。这个山洞里面直接一路往前狂奔就可以了，其实也没什么难度。这个山洞里面的话呢，岔洞是比较少的。好，从这边过来之后呢，到这边去捡一点骨头。这个骨头一定要把这个背包给它捡满，不然的话待会儿是不够用的。好，这边还有。好，捡完了，看到没？无法携带更多的骨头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再一路往前狂奔，就能拿到我们的神锁枪了。神锁枪的旁边是有一个野人的，不对，是有一个怪物，小心跟他绕一下。拿上我们的神锁枪，赶紧走。这里他把山洞堵住了。好，绕一下，等他走开。好，他走开了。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原路返回就可以了，中间那一段呢就不看了。出了山洞之后呢，我们要找一个稍微高一点点的地方。知道要干嘛了吧？对了，就是起飞。好，绕一下，我们直接来到这个山洞的顶上就可以了。好，就是这里。到这里拿出我们的滑翔伞，这个滑翔伞也是非常逆天啊。好，滑翔伞拿出来，准备起飞。
然后慢慢的去调整这个高度，小心啊，不要撞树上了。跟着这个河流一路往前飞，就能越飞越高。我们现在要去找小伙伴汇合了，估计这个点的话，他们应该已经到了吧。好，注意了，慢慢的去修正这个航向，因为现在的话旁边还是有很多树的，可以先俯冲，然后再把飞机拉起来。不对，是滑翔伞。这下面密密麻麻的全是树，要建房子的话呢，还得一棵一棵的去砍。有没有不用砍树就能建房子的方法？有的兄弟，有的，那就使用玩家动力这款软件呀。各种 mod 修改让你感受建造的乐趣。当然，除了各种 mod 修改和存档外，玩家动力还带了强力的属性修改器，基础功能免费就能使用，不花钱也能玩到最核心的修改玩法，像无限弹药、一键制造、无限持有物品，这些全都能实现。这里面有超多非常实用的 mod， 比如说超广角背包选取物品更方便，还有远程弹药显示，还有允许在游戏中搜索和生成物品的生成器。而且玩家动力还支持上千款热门单机游戏，还在持续更新中。遇到一些平整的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先俯冲，然后再拉飞机。好，这个地方其实有点危险，可能会飞不过去，但是没关系，王牌飞行员，小心一点。碰到这些树尖的话是没事的，只要不撞到那个树干。好，这里的话我们又可以调整一下这个高度，还是一样的，先俯冲，然后再拉起来。待会儿我们看到一个直升机起飞，那个地方就离我们的终点不远了，应该快到了。好，这里比较平坦，可以再拉一下。这下面好多的野人部落啊，但是不用管他们。前面马上就要看到那个起飞的直升机了。好，就是前面那个草坪，看到没？从这边往右边转，就在前面。这个地方确实很适合直升机的降落啊。就这里，看吧。也不知道这个直升机是干嘛的，哎，小心点儿，兄弟，不要碰到我的滑翔伞了。好，继续往前飞，再往前飞的话呢，我们就能看到一个湖泊，然后遇到湖泊之后呢，再往左边转就可以了，就到了我们刚刚图上标记的那个位置。那几个好兄弟应该到了吧？毕竟这么久了。好，看一下湖泊在哪儿。看到了，湖泊在这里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慢慢的往左边转，我们要去到海边。好，从这里修正航向，然后拉低高度，小心一点。确认好落点，就是这里，然后慢慢的往左边修正，要准备落地了，就是这里，调整好高度，好，就这儿。然后这个滑翔伞的话呢，我们就不用了。之前的那个方法的话呢，是还有亚空间飞行，现在不需要了。我们先把这个树给它砍了。背包里另外一颗手榴弹，待会儿还有大用。之前是用手榴弹炸的这棵树，现在只有一颗手榴弹了，所以说只能砍了。好，现在去捡上2个原木。现在去到那个洞口，去卡一下位置。
到这个门边然后蹲下放木头，然后再蹲，再放，这不就进来了吗？根本不需要什么门禁卡的。好，从这边进来。进去之后呢，一定要记清楚路线哦。好，从左边下去，这个地方右转，然后再右转，继续右转，然后到前方左转直走。OK， 这不就进来了吗？对不对？好，前方的话再左转，就这里左转。好，继续下，然后这个地方再左转。别说这个地堡里面还挺豪华的。好，这个地方右转，这个地方进去之后呢，然后再左转，从这个小门穿进去，到这里之后呢，右转，看到没？就是这里。进去之后呢，就是这个黄金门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刚刚拿的骨头就要派上用场了。把手册拿出来，然后切换一下模式，找到那个骷髅椅，就是这儿。好，给它贴着这个门放，一定要贴好。对，然后直接给它建造。建造完成之后呢，拿出我们刚刚拿到的绳索枪，直接坐上去，然后再起身，看到没？这样的话，我们的头就卡进来了。然后直接滑，这不就进来了吗？然后把这个绳索给它收起来，收起来之后呢，我们直接一路往前狂奔。如果是亚空间飞行的话，这里面就没有怪物，因为我们是卡这个门进来的，所以说这里面就会刷新很多的怪物。到前面之后呢，拿出我们的手榴弹，当然手榴弹不是现在用的，是待会儿要靠近终点的时候用的。这些怪物不要跟他们有过多的纠缠，绕开跑就行。看到没？要来了，就在前面。来了，2个，别管他们，一路往前跑就可以了。这里面的话呢，岔洞也是非常少的，所以说呢，就是移动到底，不对，一路到底。这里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把中间剪掉了。小心这怪物，它的移动速度呢还是非常快的，多跟他们绕一下就可以了。前面就要到我们的终点了，终点的话呢是进不去的。好，准备手榴弹派上用场，就是这里，丢 ，OK， 团灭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拿出我们的绳索枪，先对准这个洞里面发射一下，然后外面，然后跟刚刚一样。滑就进来了，这里的话就不用收了，因为我们马上就要到终点了。好，从这个洞口一路往前，这里有一个出口，游戏到这里就通关啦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学长记得点关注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